好，恁若有在扫，而且佫扫袂停，都要特别注意。高雄市一个35岁女性，因为发烧加扫，佫扫甲胸较会痛，伊去病院看医生，一开始是连准是肺炎，毋过食药啊拢食袂好。电脑一检查落去，才看到伊是得着这个气腺癌，而且佫是第4期。医生讲，这个病人因家族内底无人有气腺癌，结果问问呢，才知影讲伊真爱食这项肉，一礼拜上无食3届。肉片放起咧网仔顶，一日啊，行间咧沙叫，真正是行讲讲，敢若片你就感觉嘴若插点。也毋过医师甲你讲，行肉是袂当逐工食。就诊的原因是因为他胸痛，然后有发烧。高雄市一个35岁女性，讲因为发烧加扫，胸口袂痛，去到病院。本来想讲是肺炎，想要到治疗了后，也是一直扫。经过电脑断层检查，才发现是气腺癌的尾期。这样少年就得癌，医师来给你提醒。他结婚以后，因为他很喜欢去吃，他本身是没有在家里做主菜，都是外食，但是他就是喜欢吃烤肉。哦，也好几年了，他家族都没有肺腺癌的这个家族史啊，为什么他会得到？这个目前还不知道。医师咧讲，咱平常时啊料理迄油烟，确实有致癌的成分，嘛是都要注意。成分因为烧烤、加热跟油哈，那就出来的这个致癌物是相当多，有上百种的烟里面哦，特别是我们中国菜都是会热锅加油加盐，是呼吁大家在吃烧烤或是有油烟的地方，一定要选择通风、环境良好的地方。不过爱食汉堡，甲这个女性得癌，是毋是有关系？无法度判断。也毋过即马本来想讲是肺炎，结果是气腺癌，患者本人甲家属拢无法度接受。BBC 新闻高雄报道。